姐媳妇儿，回来了啊，姐。哎，妈，车小溜着，姐姐回来了。哎，妈，在车里。你还是我姐，是我哥，这是我哥，然后再拆，还能拆一个呗？弄，然后再拆拆吧，是。对呀。连拆点地，拆的还挺好。这车皮也是没能去卖的。啊，车皮能卖我也得。不是，我是说你这手艺穿皮能去卖的，这手艺穿出来这皮肯定能卖，是呗，是吧？咱还可以上这给姥姥穿一个。嗯，穿一个。今天我给你买点儿好吃。哎呀。买点儿鸡肉，然后买俩香蕉，还买个羊，然后还买一块豆腐给你往回。这不是有白菜吗？家里。啊，买豆腐炒。你敢去在那地儿卖了，伢木有。啊，这门你卖，咱都看不着，还有香蕉。香蕉给在家吃吧。买一个羊，你把这羊放这儿。下午还给你买一块豆腐。买点豆腐了，放了就好。放，给那啥了，你炒菜吃吧。啊，你爸在那边儿，我说把那个啥整整，乖点儿，不要这哪一个。嗯。嘿嘿。就在村里，关键是你去对着去卖，伢木有。嗯，就是。这香蕉不能放啊，香蕉坑里，我不吃，爷们儿吃。吃完了呀，就是也不能放，买都是叫你吃。昨天那送那个酸辣炒好了，那是。哎，老饿巴了，还是这个左牛。哈哈，是有个左牛肉。我有一个多月没见你了，不是一个多月了。你那边你想他了是？可不是想我了，你那。你那说话挺暖和。我那边一个。几个天暖和，家这天都不挺暖和。嗯。怎么没一个月？差不多了耶。也都在那个啥。有。没一个月，有认识多天了。是啊。怎么让啥时候了？老长寿了，可不嘞！这几天不见了，表我是，可不嘞！这几天我不回来了，表我。还有一个多月了，没回过家。啊，那可不是，要是那啥嘛，有认识三四天了，该有是呗？嗯，差不多了，有了。不等我不老两天。就是。这一晃马上过年了。我回来两个女的说，这你回来两个月，人家是明个准当回来。哦，回来了，看看呗。老长寿也没回家嘞。可是。嗯，看那马上冰还没化嘞。那碰上那下上水，你不能。那个一化就在那整个脸。都落下留下来了，是吧？那个不能放。你当心别去那边嘞，那边太光的呢。不是，那边乱，不能留啥。光看那光擦到了。嗯。坐这儿呢。我这正在坐着。我就坐了啊，坐上。这玩意儿更火，吃吧，看看恁那朋友几个吃。我上火锅不来，吃一个吧，吃个几个吧。哎，伢这是山上的，伢这可清甜。这山上就够了。嗯，我看你买的。嗯。坐这一会儿了，扫吧，一会儿了，扫来了。咱一口暖和的，你吃吧，你吃吧，又吃香蕉，又吃鸡肉，不得吃大了？啥也吃，吃吧，你吃吧，你先说吧。你看这还是回家，感觉就是好你看，在院里坐晒晒太阳，也暖和，接着天真暖和，这可一点风都没有家。妈，下半截，这娃在地上，冷了一天，嗯。屋里那说说，嗯，今年这还是不冷，不冷，对，还就是不冷。你说你要看我体力，你看又是过香蕉，又是过橘子，过几天没有老长时间没有回来了。你回去，出去了都不行，都没出来了，是吧？嗯。
多吃。你也都叫他们，人家说跟大姑一个小姑一个都叫他们过年吃了点孙子。我给孙子穿一个，你给孙子穿。啊。就是有这个搁庄里边就是。主要是有这手的。哎呀，穿这个鳖不是多大难事。那可不是，你说呢？人家有了人都不会穿。你叫那看姐的，你要是我们家不是。对呀，你穿不远是的。一个姐，一个你把给姐姐送上去，姐姐说你会穿鳖，我不会穿鳖。不会穿鳖。你让说你娘不让说，俺姐跟我说娘不会穿。那是不会穿鳖吧？说你回来了，咱上走上呗。呀，随便吃的来，不熬个豆汁面汤，要不熬点米汤，又改的炒个白菜，买豆腐来。问你，你想吃啥了？给奶奶炖菜来了，炖啥了？那咱就吃点面饺吧。你还有一年了没吃过谁面饺？反正是老长时间没有吃过谁面饺，今年这谁面，整个我还没有吃过嘞。那可嘞，哎，你没在家，俺整个一回。给奶奶吃个，嗯，就是，俺看那个视频上，俺都想吃。那行了，奶奶，那我回来了，那你整再整点面条。在家整个就好像饿我下拿去，没意思，好吃，我也尝一口。就是，俺我老长时间没有吃。可嘞，你没在家。看奶奶就是看我挺爱，我回来了，俺奶奶想法儿给我做好都吃。想法儿都稀罕呗。一种人没吃过这老长时间，又一年了没吃过这个呢。反正是夏天的时候吃过，吃了，忘了。忘了，那个啥时候的不？反正是弄谁面中我还没吃过嘞。啊，谁面没吃过嘞？那行了，嗯，俺整这那都。那咱一会儿老小气整着吧。啊，把楼上了，咱一会儿再放吧。你放你屋里吧，你去放你屋里吧。我等你放屋里吧，放屋里。你愿意啥时候吃，你都啥时候吃。就是啊，走。对，我就。